大家好吗？好。那你预备好微笑了吗？用我们的表情与神同工来祝福你旁边的弟兄姐妹。再一次说，神很高兴看见你回家。神很高兴看见你回家。神很高兴看见你回家。不知道今天来到教会有没有发现什么不一样？有一间房子不见了。这是我们在重整我们教会的空间的其中一个步骤。那之后我们会在楼下继续来重整我们的空间。那我们不方便上楼的年长者还有小朋友，可以在楼下跟楼上一起礼拜。那请你为我们同工、长子同工继续为我们祷告，让我们有智慧知道在建堂之前，我们可以怎么样使用神给我们的启示，来让我们的空间更合适。那在这一个礼拜三，在雾社教会，那礼拜四在慧华长老的家有周间的查经祷告会。这是礼拜团队与音乐侍奉最后一课的课程，我们一起说最后一课。最后一课。如果你中间都没参加，你有参加第一课，然后就没有来了，现在你还要参加最后一课，你就有上完了，阿们。所以你跟旁边的人鼓励说，最后一课你要来。最后一课要来，我们再来见面。阿们。阿们。我们领受神的话语之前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天上的父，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聚集在你的家。现在求你的圣灵打开我们的眼睛，使我们可以看见你。打开我们的耳朵，使我们可以听见你；打开我们的心，使我们可以感受到你。这是你的地方，这是你的时间，这是属于你的百姓。我们欢迎你对我们说话，而且赐给我们力量，照你的话去行。我们这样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今天是感恩节主日，也是最近关于金钱的最后一个讲道。我们期待借着这一系列的教导，可以学习把一切贫穷的心态和负债的咒诅完全踩在脚下，并且毫无保留的向神献上一颗感恩的心。如果我们试着更宽广的认识这个世界，那么各样统计的数字能够帮助我们明白贫穷与负债的情况。目前全世界大概有70亿的人口，其中有10亿的人每天靠着不到1美元过活，另外大约有30亿的人每天靠不到2美元过活。1美元是多少？大概是新台币33块。贫穷是残酷的，每年死去的人当中，有1/3的人是死于和贫穷有关的因素。也就是说，每天有5万个人因为贫穷而丧命。你想，神对这些情况毫不在意吗？我们的神当然在意。当我们成为基督徒，我们的目标不只是领受天国的门票而已，而是要以神的话语做根基，来建立神国度的价值体系，并且实现这个价值体系在我们所处的世界。教会的目的不是让人们进来坐着礼拜而已，教会的目的是装备人出去，借着建立神国度的价值体系来改变文化。而这个价值体系包含金钱和财富的领域。贫穷不是神为任何人所定的旨意，神的心意
没有要让基督徒在个人或社会的财务领域挣扎。基督徒必须获得财务上的自由，这不是为了满足自己的需要，而是要解决这个世界所面临的贫穷危机。金钱的主要目的，不只是为了满足需要，更是为了完成神在世上的旨意。如果我们陷入负债里，那么我们就被债务捆绑，无法自由使用金钱来投资在神要我们给予的地方。但好消息是，2个礼拜前的讲道，我们已经明白，神是清除债务的神。他不仅能够清除债务，更乐意清除债务。再一次提醒旁边的人，跟他说：神是清除债务的神。神是清除债务的神。经过这几个礼拜的学习，我们越来越明白，神要我们得着的应许，常常不会平白无故发生。他应许要给我们的福分，常常需要我们付出信心的行动去得着。好几次，我们说神希望我们富足，但不会让钱从天上掉下来，反而他告诉我们怎么做就可以富足，并且希望我们付出信心的行动。因此，如果神是清除债务的神，那么我们可以付出什么信心的行动来破除负债咒诅呢？所罗门是全世界最有智慧的人，他也刚好是最富有的人，因此当这个人谈到金钱，就非常有参考价值。箴言当中，所罗门给了我们五个无负债生活的基础。首先，第一个，你要做好记录。我们一起说，做好记录。做好记录。箴言27章23到24节，你要详细知道你羊群的景况，留心料理你的牛群，因为资财不能永有，冠冕岂能存到万代。羊群、牛群都是财产的意思，因此这里告诉我们，你要非常清楚你的钱到哪里去了，你要有非常清楚的记录。事实上，这是会计最基本的原则。你要有一张表格，把钱写在空格里。简单来说，你必须开始记账。当你记账，你要这样告诉自己：我需要知道4件事，我需要知道自己所有的，我需要知道自己所欠的，我需要知道自己所赚的，我需要知道这些去哪了。我们一起说这4个，好，预备，来。我需要知道自己所有的，我需要知道自己所欠的，我需要知道自己所赚的，我需要知道这些去哪。跟旁边的人说，你要做好记录。第二，你要计划开销。箴言21章5节说：殷勤筹划的足致丰裕，行事急躁的都必缺乏。我们必须殷勤筹划。如果我们失败于计划，我们就等于在计划失败。你们听得懂这句话吗？如果你失败于计划，你就等于在计划失败。你要计划钱怎么花，不要想到要买什么就买什么。如果我们行事急躁，圣经说这会导致缺乏，因此你要留意冲动购买。冲动购买代表没有思考就买了，我看见我想要，一定要得到，现在。所有的宣传广告都是希望你冲动购买。你有发现吗？有一个词比耶稣吸引更多的人，那就是特价。特别在百货公司周年庆的时候，当人们听说有大特价，哇，大家就变成机器人一样，早上眼睛睁开，脑中不断出现2个字：特价，特价，特价。然后每个人都去抢购了，在百货公司还没开门之前就挤在门口，他们心里说：我现在不买的话，以后要买就要花更多钱呢。即使他们不需要这些东西，还是买了，因为觉得现在不买就损失了。现在我们坐在这里，所以可以很轻易的发现，这样的购买行为是出于恐惧。
害怕之后会损失，出于恐惧，不是出于平安。而下次你在信箱收到广告，客厅看到电视，听到特价，那时候希望你依然可以分辨出来。让我们一起看箴言21章20节，智慧人家中积蓄宝物高有，愚昧人随得来随吞下。圣经说，愚笨的人一拿到钱就花光了。你看见，这是神国度的智力测验。你聪明吗？一拿到钱就花光的人是一个笨蛋啊！讲台上怎么讲这种话？不是我说的，是圣经说的。圣经教导我们要有计划，要计划开销。而计划开销，简单来说就是要有预算的意思。我们一起说预算。预算。有些人对预算有误解，觉得编列预算是值得嘲笑的事。他们说有信心就好了，你用预算来限制神吗？你认为神没有办法供应你一切的需要吗？弟兄姐妹，实际上刚好相反，你的预算是属天引导最实际的形式。神借着预算来引导你。如果你负担不起，没有预算，那就是非常清楚的记号，代表着神叫你不要买。如果教会要买音响系统，没有预算，这就是很清楚的启示，不应该买。如果有人要买新房子、新车，没有预算，这就是神给的征兆，时间还没到。神常常借着我们的预算来对我们说话，这样子的属天引导，促使我们要问问自己：我现在需不需要它？买这个东西，我心里有没有平安？我的丈夫或妻子同意我去买吗？我有没有比价过？有没有一样好的东西，但是是比较便宜的？下礼拜、下个月、明年，我还需要这些东西吗？我会多常使用它一次？现在的经济情况，我负担得起吗？还是我买它只是因为特价？每一个人都应该有预算。预算帮助你告诉你的钱应该往哪里去，而不是让金钱牵着你的鼻子跑。记得，如果你计划，如果你失败于计划，就是在计划失败。第三，你要享受你已经拥有的。箴言21章17节说：爱宴乐的必致穷乏，好酒爱高油的必不富足。除了提醒自己不要把所有赚到的东西立刻花光以外，也要谨慎去拒绝一个错误的想法。这个想法就是：如果我拥有更多，我就会更快乐。拥有越多就越快乐，真的吗？其实事物不能让你快乐。事实上，大部分的人是很容易厌烦的，所以你看到很多人要常常重新装潢、重新油漆、重新塑造、重新包装、重新结婚，东西不能让你永远满足的。他们可能带来暂时的欢乐，可是这种喜欢会消退，因此你必须以自己拥有的为知足。保罗说：金钱加上知足的心，便是大力，并且只要有衣有食，就当知足。第四，要尽快降低你的负债。箴言3章28节说：你那里若有现成的，不可对邻舍说去吧，明天再来，我必给你。这段经文如果用在还债上，你可以理解成不要延迟偿还债务，做一个决定，尽快降低你的负债，把你购物的武功废掉吧。来到教会，让神给你点，全部点死穴，再也没有办法买东西了。为你所有的信用卡动手术吧，取消你的信用卡，降低生活标准，勒紧裤带，尽快还清。如果可能的话，尽量用现金买东西，即使很不方便，但如果你尽可能一段时间这样做，你的债务会减少。
箴言22章第7节说：“富户管辖穷人，欠债的是债主的仆人。”你有没有认识一个很大的债主？他的名字叫做银行。银行不光是请几十个工人而已，你知道吗？银行有几十万个欠款人，他们欠债，不断拼命的工作，只是为了还利息。难怪圣经说，欠债的是债主的仆人。你不断的为你的银行工作，而且银行没有付你薪水，结果银行家坐在那边数钱，数到手抽筋，笑到合不拢嘴。而如果你借的是高利贷，那情况甚至比向银行借钱更糟糕。因此，你必须要赶紧做这样的决定：如果有钱，不要延迟偿还债务。第五，你要辛勤工作。这个我们讲过好几次了。辛勤工作的大能、智慧的大能、卓越的大能。如果你可以遵守神的旨意而辛勤工作，拥有把基督放在首位的智慧，并且每件事都做到卓越，那么你必定可以作首不作尾，居上不居下。我们知道全能的神很辛勤工作，他工作6天休息1天，但是大部分的人喜欢工作1天休息6天。我们活在这种以休息为导向的社会里面。2016年，我们将会有116天的国定假日，其中有7个连续假期，但大部分的人觉得，如果可以放假更多就好了。台风快要来的时候，许多人不担心会有什么灾情，只担心有没有到达放台风假的标准。人性喜欢放松，不喜欢工作，因此基督徒特别要记得，神是辛勤工作的神。当神把亚当放在乐园里面，他给亚当工作，工作是神所赐的礼物。当一个国家失业率很高，犯罪率就提高了。人们因为没有工作，就会非常挫折、忧郁。因此，你要找工作，找到工作就好像在乐园里头一样。神喜欢你去工作，因为这是一种方式来释放你的潜能，成为神国度里面的有效的功能。进一步看，神先给亚当工作，才给他妻子哦。所以我们必须常常提醒年轻人：有工作就有老婆，没有工作就没有老婆。提醒你的孩子，有工作有老婆，没有工作就没有。不是欠债一大堆，然后给你老婆玩。工作是亚当的生活里面非常重要的部分。亚当先有工作，才有老婆。亚当越工作，他在地上治理的权力就越大。亚当越管理，他就更多发掘自己里面治理权力的潜能。我们也是一样，你越在职场里面工作，就越能够在职场里面拥有领导力。顺带一提，当亚当工作的时候，没有人监督他哦。因此，如果你可以不用人家监督，就辛勤工作，没有人在后面盯着你、检查你，依然能够认真，那么你就是在事业上卓越。总有一天你一定会升迁的。刚刚我们讲的5件事，我们一起念这5件事，预备来。做好记录、计划开销，以自己拥有的为知足，尽快降低负债，尽可能辛勤工作。这些都是很自然的部分，很自然界的方式。因此，怎么样更进一步领受神超自然的债务清楚呢？第6点，忠心准时向神纳1/10。第1到第5点，任何人都会做，非基督徒也可以做到。但是第6点，只有基督徒可以做。所以你有这个优势，可以很富足，借给许多国民。我们谈11的大能时有强调，你收入的10%是属于神的，没有纳11就是偷窃神的东西，把这个神圣的东西留在自己手上，你留的是咒诅，你留下的钱并没有办法正面的帮助你。你纳11最重要的目的是教导我们把神摆在生活中的第1位。当你纳11，
就是在表达你对神的尊敬与爱。11就是你向神表达敬拜和敬畏的方式。11能够使你的生命拥有一个敞开的天堂。第7，常常把最好的奉献给神。箴言3章9到10节，我们一起读，预备，来。你要以财物和一切出手的土产尊荣耶和华，这样你的产房必充满有余，你的酒榨有新酒1亿。弟兄姐妹，如果你的生命需要神的赐福，那么就先把它放在你生命的第一位。你要他赐福你的婚姻，就把它放在你婚姻的第一位。你要他赐福你的事业，就把它放在你事业的首位。你要他赐福你的功课，就把它放在你功课的首位。你要他赐福你的财物，就把它放在你财务的首位。无论你把它放在哪个领域的首位，它就在那里使你蒙福。如果我们有信心，常常毫无限制献上一切所有，那么神必定赐福我们的财物，而且会营造你身边的环境来清除债务。阿们。今天讲到的最后，让我们来看思慧所读的这一段经文，《列王记下》第4章。在这里有一个寡妇的故事，她的丈夫是个敬畏耶和华的传道人，只不过不是每个敬畏神的人都懂得怎么管理金钱。事实上，许多传道人的理财能力是非常多的。这一位敬畏神的妇人死了，把一生的债务留给家人。很多基督徒像这个人一样，不是神，爱神，却没有正确的预算和财务概念。或许愚昧的过度花费，或是借钱投资在无法增值的事物上，因此死的时候太太承受的重担，债主来了，家里面所有东西都拍卖了，还是不够，现在要把2个儿子卖去做奴隶。这个寡妇迫切需要一个神迹，因此她向以利沙求救。你知道吗？以利沙问他一个很奇怪的问题，你看第2节。以利沙问他说：“我可以为你做什么呢？你告诉我，你家里有什么？”换句话说，以利沙的意思是：你现在的财务情况怎么样？把你的财务报表给我看。如果一个牧师说：“你要我帮你吗？”那先把你银行账户给我看。有多少人还想参加这个教会？很多人会被冒犯，对吗？我来教会敬拜神的，不是来谈钱的。哎呀！你要帮我的经济情况祷告啊，但是不能让你知道我的财务报表。真相是，魔鬼不是笨蛋他知道神话语对于金钱的原则，只要把你的信仰和你的经济状况分开的话，就可以很容易把你捆绑在债务里。那我们继续看第2节，以利沙问他：“你家里有什么？”之后，寡妇这样回答。卑女家中除了1瓶油之外，没有什么。你知道吗？她轻看自己手上那1瓶油。先生，我这里1小罐油可以做什么？神啊，我只剩下这几百块钱了。可是我欠人家的是上千万的债，跟我的债务比起来，这几百块可以做什么？弟兄姐妹，你知道吗？耶稣来是要让被掳的得释放。这么多年，我们看清楚了吗？最大的监牢需要被释放的，并不是用砖块和水泥砌成的，而是在我们的头脑里。如果你有贫穷的心态，不敢相信神要你富足的话，你的思想就一直囚禁你，把你捆绑在束缚和负债里面。以利沙对寡妇说：“把这瓶油当作种子，撒在神的身上。”寡妇信靠神，照先知的话去做，这个油就不断的流。第7节，以利沙说：“你去卖油还债，所剩的，你和你儿子可以靠着度日。”在这里，你看到这个妇人的债完全还清了，不只是还清，还丰富有余，能够支持一家人过往后的日子。简单一个顺服的行动，以他的奉献来信靠神。结果所有的债务都清楚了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
你渴望离开债务，拥有富足的生活，能自由使用金钱来回应神的呼召。今天我们学到，你可以做5件自然的事情，和2件超自然的事情。神必定会让你进到极大的祝福和丰盛里。今天是感恩节主日，我们带着奉献来到神面前，请你不要没有意义的奉献。在你奉献的时候，可以做这样子的祷告。我们一起来念这个祷告词。来，神啊，这是我手中所拥有的，如今奉献在你面前。这是我凭信心所撒下的种子，为了要尊荣你，我撒下金钱当作种子，为了得到极大的收成，可以自由使用金钱，投资在你给我的呼召里。神啊，我爱你，当我奉献，正是表明我所有的一切都是你的。将来无论你要我如何给主手中的资源，我都会2话不说的答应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弟兄姐妹，或许往后的日子，我们很少，或几乎不会在讲台上再讲奉献。因此，是不是在这一次的讲到最后，我们就很清楚明白奉献的意义？奉献不是救济教会，奉献也不是让你减少金钱，奉献是把金钱当作种子，让神有机会加倍赐福给你。这也是为什么我有这个负担，因为我想要看见你丰富有，我想要看见你没有负债，我想要看见你在生活财务上是自由的，我想要看见你，只要你有感动有负担，随时都可以给出许多来祝福需要的人，建立神的国度。我们常常有愿意的心，但是我们手上不足。但是正好就是奉献，可以帮助我们解决这个难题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预备好了吗？在今天的奉献，特别是今天感恩节主日的奉献，你不要无意识的将钱投到奉献袋，而是很有意识的跟神说：神啊，求你破除我这一些负债的咒诅、贫穷的心态。神啊，当我奉献，我要得到极大的收成。我完全不是为了自己的需要跟享受，而是能够满足在这个世界上的缺乏。神啊，求你使用我，让我可以为这个世界脱离贫穷尽一份心意。弟兄姐妹，如果你信心有多大，神就照你信心的容量来赐福你。现在有一个安静的时间，你可以自由向神来祷告，为今天你所听见的信息，用祷告来回应神的话语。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。神啊，求你使用我。主啊，谢谢你在今年让我们从依赖别人的教会变成独立自主的教会。主啊，我们每一个人的家也是要如此。我们不仅能够独立自主而已，我们也可以祝福别人。亲爱的神，我们好想给予，我们对许多需要有负担，但是我们没有钱。主啊，我们来到你面前说，我们愿意试试看，凭着信心，借着这几次的教导，做5件超自然的，做5件自然的方式，2件超自然的方式。我们不会吝啬我们的种子撒在你的面前，我们也会辛勤工作，做到卓越，而且把你放在生命的首位。主啊，我们每个人都要经历这样的部分，我们教会也要经历这样的丰富。主耶稣啊，求你继续对我们心说话，不要让我们抓住贫穷跟咒诅，只要我们抓住你。主啊，求你带我们进到你的丰盛。
你说盗贼来会偷窃、杀害跟毁坏，但是你来是要叫我们得生命，得的更丰盛。主啊，帮助我们里里外外都是丰盛，帮助我们在物质上面、在灵性上面都是富足，帮助我们对这个世界的需要二话不说可以答应，给出我们手上的资源，帮助我们教会被你提升到一个信心的层次上，可以为你做许多极大的事情。哦，耶稣啊，这是我们的盼望，求你继续使用我们，继续使用我们。谢谢你给我们这些信息，没有小看我们在山上是弱小的。谢谢你给我们这样的信息，主啊，我们要带着这个信息的影响力，从台湾中心一直影响到全台湾，到这个世界需要的地方。耶稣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我们用耶稣教导我们的主导文一起来祷告说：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能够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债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